Oh, yeah.
长跪合掌，有一菩萨结跏趺坐，明月不歇，身白羽奢，无视众光，不视众生，一味香光深住毛孔，流出金光，其金光端无量化佛，诸化菩萨一味眷属，安详须菩与大宝华之心者前，吉祥开口与象牙声，主持与你古月弦歌，其声微妙赞叹大声，一时知道尽这皆意，欢喜经历不更独诵，深深经典遍历十方，无量诸佛力多宝佛塔，即释迦牟尼宾利普贤，诸大菩萨发誓誓愿，若我诸佛应接普贤，愿尊者遍即是我舍。请起立，一心顶礼是Thank you.
请起。
是其间慈悲善美水禅本是主持
卷沙门心到齐地和回山卷人腾功对金殿坐下寻修水禅法门金当地卷如太元气我住心人与其坛内山夜清净一念经转烧下山无为何长定地十方三宝归依觉金仙恳切投诚发露忏悔佛念中等一心沉迷故莫于世身之内一真魂昧轮转于六趣之中有世界身口意中贪嗔痴妙说妄为造无边之业障随邪诸恶其多种之前有故怒爱其方便之教门让我等投诚而忏为阳平心中披松林其一切有此眼境界我愿如是佛彼岸边阳沟红慈明虚加倍请起立天上天下无如佛十方世界一东丹问讯世间所有我境界一切无有如佛成西丹问讯请慈悲道场禅法一心归命善事处东丹拜齐云慈悲道场禅法一心归命善事处半世
请一起问讯。请长贵合掌。一切禅道场中，把量一众生口中和人无罪和者无牵凡夫于心无明安夫清净而有烦恼乱心离心无知知心知是不信十方诸佛不信正法身心不孝父母六亲眷属生念放逸一直教具于一切财宝一切格月一切女色心生贪恋一切烦恼尽尽非身邪下恶有不知眷隔或不杀害一切众生我因就昏迷无智慧心恨与众生找你破戒过去诸罪现在中今日之晨心皆忏悔为浊之罪不敢更浊是故今日之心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诸大菩萨彼之罗汉梵王帝释天龙八部一切圣众愿垂正戒大众请起立家沙窗
请起。合掌，礼佛。众请起立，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礼拜，请起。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尊法再拜，请起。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深深三拜，请起。问讯，请长贵合掌。众等见人说一忏悔，这正为
三业二神罪，火中有隔阂起过，火以内心知邪是为，火界外即其主燃灼，如是乃真实而真章八本十千诸尘劳门，燃起吹香水覆无量。大恶为欲不除，有善因者烦恼，恶者是业，善者果报，持善终法能长生道，及人天生妙好事。是故经中母为善长，所以诸佛菩萨教作方便常会除灭，持善长灭者六根十恶，乃至八万十千诸尘劳门，皆悉清净。是故中等今日欲知真善生心，常会善长与灭善长者，当用何等心可令持照灭除？先当心其中心，以为方便，然后是障奈可得灭，何等危机？一者惭愧，二者恐怖，三者严厉，四者发菩提心，五者缘起，病者六者念报佛恩，七者观罪心空，第一忏悔者，只为我与释迦如来同为凡夫，而今世真成道，已乐已尽，而说尘沙皆舍，而我等相遇，淡然流转，轮转生死，永无出息。世事天下可惭可愧可羞可耻，地热空不沾，即是凡夫身口意业常与罪相依。一时因缘命中之后，因堕地狱，出生恶鬼，受无量苦，如是是为可尽可空可不可居。第三眼力者相与常观生死之中，唯有无常苦空无我，不尽虚假，如水上抛，数尽数灭，往来流转，犹如车轮，成道彼此八苦交集，无事占席中等相遇，但观之身从头至足，其中但有三十六法毛九支之类，低头口含额边皮肤血肉筋膜骨髓方高脑膜脾肾心肺肝胆肠胃赤白胆阴神疏而脏，如是九空长流，是故经验之身中苦所及，一切皆是不尽，何有智慧者何当要持身身世界有如此种种恶法，深刻幻言第四法菩提心者，今言当要佛身，佛身者即法身也，从无量功德智慧身，从六波罗蜜身，从慈悲喜舍身，从三世七诸菩提法身，从如是等种种功德智慧身，如来身与等持身者，当发菩提心，求一切众智常乐我今娑婆罗国今佛国土，成就众生与生命财，无所吝惜，地无缘心，平等者与一切众生起慈悲心，无比我相合一，故而若见愿意于见即是分别，以分别故起诸相作，相作因缘生诸烦恼，烦恼因缘造诸恶业，恶业因缘故得苦果。第六念报佛恩者，如来往昔无量劫众生头目随道持戒受诸果，真其智相马其真为我等故，修诸苦行此恩自得，实难酬报。是故经言若一定待两劫，何不欲何沙劫，亦不当报我等欲报如来恩者。当于此时勇猛精进，寒劳忍苦，不惜生命，坚定三宝，弘通大圣，广化众生，同入正觉。第七观罪行空者，罪无自性，无有实相，从因缘生颠倒而有机，从因缘而生疑，从因缘而从因缘而生者，下行而有造作无端，从因缘而灭者，即是今日悉心常为。是故今言持罪心，不在内，不在外，不在中间，故知持罪从本是空，生如是等心中心意，愿向十方诸佛现身，尽劝和赞毗陈知道，惭愧改革，树立心根，悉当常为。如是常为，何罪不灭，何福不生，若福不恶，悠悠患中情侣躁动，徒自劳心，于是何也，且夫人命无常，于如转着
一心不换变通，回绕山托古宝积善因受，不可与钱财包括诸托九托，遥遥明明恩舍无期，独因此苦待受折磨，言我今生中无有持罪，所以不能肯道忏悔。今朝为言凡夫之人居住东北，无非是罪有否过去生中皆是成就，无有恶业追逐行者如影随形，若不忏悔罪恶日生。故事报长笑之佛不许可说会现罪，今明说上故事常论苦海是有因福是故中等，今日发入常佛佛佛常所言善庄者，一月烦恼恶名为月善事过报，此善中法更相有皆因烦恼苦，所以其出恶恶业因缘苦得苦果，是故中等今日之心常会第一切因常会烦恼中，而是烦恼皆从一起，所以这恶一业起苦，这身一口谁知恶痛，一业有三一者见贪恶者成为善者痴暗，有痴暗故其诸邪见照诸不善，是故今夜贪嗔痴也能令众生堕于地狱恶鬼畜生受苦，若生人中得贫穷孤独穷恨万德愚迷无知，诸烦恼报一夜即有如此恶果，是故中等今日之心归命诸佛求爱忏悔，不知烦恼诸佛菩萨如临深渊，种种何则以令此烦恼，以为缘家何以故能断众生慧命根，故以名是烦恼，以是为罪能解众生诸善法，故以名是烦恼，以为不合能飘众生如意生死大苦海，故以名是烦恼，以为其所能系众生于生死欲，不能得出苦，所以六道千年此生不觉恶业无相苦果，不惜当时皆是烦恼故，是故今日于此真善善心求爱忏悔，众等之中无是因难，至于今日活在人天六道受报，有时心事常怀疑，或烦慢凶急，或以善妒根招一切罪，或以善恶招一切罪，或贪善苦招一切罪，或怨善道招一切罪，或贪善忧招一切罪，如是等罪无量无边，恼乱一切六道十善，今日惭愧皆悉忏悔，有佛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或因是诸造一切罪，或因是六造一切罪，或因是去造一切罪，或因是智造一切罪，或因是愿造一切罪，或因是道造一切罪，或因是福造一切罪，或因是贪造一切罪，或因是身造一切罪，如是等罪无量无边，恼乱六道一切众生，今日惭愧皆悉忏悔，有佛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亦无助造一切罪，我亦无该造一切罪，我亦无见造一切罪，我亦无见造一切罪，我亦无心造一切罪，如是等烦恼无量无边，恼乱六道一切众生，今日发怒皆悉忏悔，有佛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亦六根造一切罪，我亦六识造一切罪，我亦六想造一切罪，我亦六受造一切罪，我亦六心造一切罪，我亦六爱造一切罪，我亦六欲造一切罪，如是等烦恼无量无边，恼乱六道一切众生，今日惭愧发怒皆悉忏悔，有佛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亦七漏造一切罪，我亦七识造一切罪，我亦八道造一切罪，我亦八垢造一切罪，我亦八苦造一切罪，如是等烦恼无量无边，恼乱六道一切众生，今日发怒皆悉忏悔，有佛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亦九漏造一切罪，我亦九戒造一切罪，我亦九愿造一切罪，我亦是烦恼造一切罪，我亦是嗔造一切罪，我亦是一片识造一切罪，我亦是耳濡造一切罪，我亦是六智见造一切罪，我亦是八戒造一切罪，我亦二十五我造一切罪，我亦六十二见造一
明显自我眼前的慈悲，九十八十百八烦恼昼夜之安，开出斗门照一切罪，恼乱现身即一时生，遍满三界明显流动无处可避，今天知道相是方否准法身中惭愧法度解析常愿中等成事常会善度一切烦恼，说声功德生生世世常会明三大难三苦灭三圆满，愿成事常会时时得一切烦恼，说声功德生生世世光是等心明是心也灭是恶趣得是无畏，愿成事常会无开等诸烦恼，说声功德度无道数无根尽无厌成无分，愿成事常会留守等诸烦恼，说声功德生生世世君主六神通满足六度也不会六尘或常心六妙心，永远真实常会七头八口九界十禅等一切诸烦恼，说声功德生生世世浊气净化七八戒随取九段之生是地心，愿意忏悔十一片十即十二路十八戒等一切诸烦恼，说声功德愿是一空能界常有七心自在，能转十恶行法轮具足十八不共持法无量功德一切圆满法愿以归命地诸佛，大众请起立。Oh.
寻起。请长贵合掌，礼主是谁能无过学人是念上起烦恼若恨皆悉动身口业其狂凡夫何当无过但是这先觉便能改为与这苦常随时之慢所以长夜即悉小无无忌若能惭愧暴露惭愧者即为知识灭者亦不增长无量功德处理如来涅槃妙果若于心持法者先当外殊心意瞻风春向内其境欲愿意想法恳切之大生恶中心何等为恶以者自念我自心命难可长报一朝三怀不知今何时何物若佛不知诸佛先生护风而有朝中追也不应堕落深刻险峻而这执念往事深中谁得知于如来正法不为佛法朝即身中今生口以想法自居而今我等此自作恶而佛佛参言他不知未必不见因得真心昂然无愧只是天下与我之身寂静现有十方诸佛诸大菩萨诸天神仙何曾不语仅仅天眼见于我等所作罪恶有福有限令其诸己罪福前后无常不论作罪之恶命中之后流头于诸土其今生才言若妄说便何时当何知是一切愿对皆来真知可言如先吐露我身抛出真知或先剥夺于我一切财宝离我觉出我于今日是得如便于是先前证据何得堪回为应甘心分受属用如今说明地狱之中不忘之人若心明修说着中追心之往事这里命中是招恶之处一切诸相皆现在前可愿如其在于我便着如是罪今何得为持是着罪之人无常因处于是愿若往前去何者将佛地狱离无量劫
求诸魔有知识不愿不管他人真实我身执着之上水不知自己一旦对之无端守着我等相遇的之人身体无终极各自努力与心密集他不知是会无所及是故知心求爱忏悔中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几句无名长比起目虽烦恼心造成世界我但愿爱着其贪欲烦恼或忏悔愤怒怀害愤怒我心会昏摸不了烦恼或我们知道勤劳愤怒以我真道由于烦恼旁无因果邪见烦恼不是愿加着我烦恼明明善事只断肠烦恼本相恶法即见去烦恼批评邪事召集去烦恼乃至一切事之恨及烦恼今日之晨夕皆忏悔有佛无始以来至于今日首席见着其千定烦恼不舍留其舍但烦恼清心彼而不忍烦恼太多患众不清烦恼于律照道只管烦恼出尽迷惑无世界烦恼随时暴风生逼我烦恼传去灭欲不知心烦恼强光难除不掉恶烦恼一分难越多恨恨烦恼嫉妒嫉痴恨你烦恼凶险暴爱残毒烦恼快悲身体只想烦恼与苦集灭道生颠倒烦恼随周身世十恶因缘轮转烦恼乃至无始无明诸地恒沙烦恼即是诸地高一三界苦果烦恼无量无边那乱现身六道四圣今日法度向十方佛尊法身中皆悉忏悔愿众等真实忏悔一夜所起贪嗔痴的一切烦恼所生功德生生世世这叫满床皆爱于水灭忏悔我佛于世恩八端一根列诸皆往生世生皆犹如老于此大毒蛇无意愿者流入恐惧爱扎心善修八身道断无明愿真相涅槃不休不息三世纪平行心相继是波罗蜜常得先前忏悔法愿意是心心地常住三法慈悲水禅法觉上灵波灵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地地尼和拉地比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定切地萨婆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地地尼和拉地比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定切地萨婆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地地尼和拉地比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定切地萨大众请起立常如人面公文字迹渺小
人之光明见我一世智慧向上来奉为求禅中等菩提先前请转寻修三昧灵文尽到第一卷空过可现我诸行人与其坛内烧香上花不归合掌一问禅果请大老玄真长红明所及功德先生回向常住真慈善宝回向无法诸天上中下皆知神奇愿解我便知灵光佛愿如此功德先生欢喜之心留福者于人间天上玄化日与持戒他法圆满道场诸神善果转为求禅中的灭罪世界影响及福求生净土福及一生罪业比下一切言言清净一心皆无相一力之真如一念回光照一生之妙道转苦乐和成乐聚沙耶那和得清祝你先王决定王生于清洁和门人捐放大用下云下林等愿清和共色恩婆与凡生和气等宝地今这一问常会有空为西南住在老尊中从求大众请起立法本九十九页花奉献文殊功不欠莫丹芍药正堪现百花献上黄金点花开花谢转经经一动子恭谢自尊面那么不供养菩萨摩诃萨那么不供养菩萨摩诃萨那么不供养菩萨摩诃萨供闻一车清净自于甘露一卷卷和心愿明尽相与好尔当我是转世恶因我现前百一生作八莲台真明功德奉为求禅中的寻修慈悲三昧禅法直当第二卷如坛缘起我诸众等虔诚恳切如法修持本陀罗波三分陀利供养十方三宝真要诸佛弘明教心着力八路追勾千年中等愿众多皆起至今生有二种之说传其二种之天道密真诸王悲觉和成三宝之全部生敬仰而千分上小道快为自口一切贪嗔杀生灵恶十等罪为千种业造万端回家肯修于禅法何能免离于前有有时皈依大觉八路忏悔我愿如是佛比而愿仰口弘慈悲寻加倍大众请起立十八端严微妙相生机善大界修东当未训明如满月目如莲天上人间现功
悉当问讯，慈悲水传法眷中一切诸佛名念众生，东单拜为说水传道场中起，金刚归名一切诸佛。跌落者那东单那摩，跌落者那波西单那摩，本师释迦牟尼佛。是释迦牟尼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
在波东三拜南无观世在波西三拜寻起问讯，请长贵合掌。礼诸佛一直佛常为众等寂静身心寂静无尘无障真实深善灭恶之事不应各其此种关系因为灭罪方便何等为是以这关于因缘和这关于果报善者观我之善事者观如来身第一观因缘者知我之善皆以无名不善是为无真观你不是其果愿你善有诸佛菩萨随诸魔道行邪仙境如鱼吞钩不知其患如禅坐见之禅之法如恶苦魔之少之来一世因缘不能持久第二关于果报者所有诸恶不善之业善事轮转故果无穷真理无边举业大海为诸烦恼罗刹说是未来生世明然无涯这是报德转轮生亡往事天下悲心自在其报居住命中之后不灭恶居此空果报善阶级政府即唤作流离种种狂夫其欲无福德者何福心内不清常为之一毗罗宝石尘缘求出因难地善观我之身虽有真意灵觉之心何为烦恼黑暗丛林之手伏笔如了因地不能得现我今应当发起身心破裂无迷颠倒众障断灭生死去为苦因现法如来大明觉为建立无上涅槃妙果第十观如来身无为其照离死去却白费众德居住沾染常住随福方便如欲灭十分九劫未成暂舍身如是心可为灭罪之良计主张之有心是故之真求爱忏悔众德无事以来至于今日常要烦恼日生日后日次日报不该回忆领悟受见转出众散不得相续即将不得解法不闻真法不知生生烦恼即将不见过去未来一切善恶也即诸离烦恼长寿人天珍贵之烦恼长生舍无舍皆禅定福乐之烦恼长不得之财神通非得因现便知十方诸佛净土听法之烦恼长学安那本那熟悉不尽因缘观等诸烦恼长学乱定人定依法其方便等诸烦恼长学慈悲喜舍闻思修等诸烦恼长学空病等众道皆三观一诸烦恼长学诸道毗念处真情根蒂如一诸诸烦恼长学八正道十相之烦恼长学七觉之不是相烦恼长学八戒的九空天烦恼长学一生之三善美烦恼长学三密六通十无碍烦恼长学六度四等烦恼长学十色化光化之烦恼长学大圣心十弘十愿之烦恼长学十名十心之烦恼长学十回向十愿之烦恼长学初地二地三地四地冥界之烦恼长学五地六地七地诸智见烦恼长学八地九地十地
双照十方，掌学佛果百万，升起诸行正烦恼，如是心照无量无边。今日知道即肯向十方佛尊法身中忏悔，忏悔愿界消灭，愿界知忏悔，终于诸行一切烦恼，受身功德，愿在在诸土自在受身，不为阶级也，心之所会转，一如一同于一念间，遍知十方尽诸佛的教化，众生宇宙禅定深深境界，其诸自界通达无碍，心能捕捉一切诸法，要说无穷而不染浊的心智，才得法智在方便智在令智烦恼即无智解析，毕竟有断不复相续，无漏神道然然如人法愿意归命立祝福。大众请起立，南无
请长贵合掌，礼主。在处处不复是为求离世解脱，所以六道过报种种不同，心内各异，当知皆是业力所种。佛是力种，业力深深，凡夫之人多以此种。好奇疑惑何以苦厄浅见，世间行善之人诸相干戈，为恶之者只是邪恶，为言天下善恶无分，如此记者皆是不能生大言。何以故而经中说言，有三种业，何等为善？一者先报，二者善报，三者后报。先报业者现在作恶，先生受报；成报业者此生作善作恶，来生受报；后报业者或是过去无量生中作善作恶，于是生中受；或在未来无量身中受。若尽心恶之人，现在见好者，此是过去生报，后报善业受。所以现在由此乐过，即观现在走出恶业，恶得好报。若尽心善之人，现在因苦者，此是过去生报，后报恶业受。现在善根利若不能排解，是故得是苦报，即观现在作善恶招恶报。所以然则显见世间为善之者，人说赞叹，人说尊重，故知未来必遭乐果，过去即有如此恶业。所以诸佛菩萨教令清净善有恭行常会，见善知识以得道宗，尊为权力，是故今日之称皈依于佛。众等无事以来学习，今日即何如恒受咒罪满到底，舍身与受身不缺一不见。我坐无逆，身后坐禅无间罪业，我造一禅地断善根业，请无否于谤方等业，不灭善报为正法业，不行罪不计是恶业，名声犯罪之祸之业，不孝恶且犯逆之业，轻慢执着无礼敬业，本有不喜无义之业，我做事中报中正身道业，违法无戒薄伐斋业，无边欺聚多戒烦业，有我色戒尽众垢业，我菩萨戒不能
清净如水，心也切破方便无烦心也别无留在懈怠痴念善常斋不常修也三贤为一不如法也八万里为其罪日不修身皆心会之也春秋八王造中罪也心十六中恶利益也一诸众生无名伤也不亲不念无怜悯也不怕不及无救无也心会嫉妒无妒彼也与人亲近不平等也感化无义不厌离也我因一时愿力持招神道一也我一生念方知情欲造中罪也我就有楼山回向三业障出世也如是等罪无量无边今日发露向十方佛中法身中解析忏悔愿众等尘世忏悔无明等罪诸菩萨也尽皆消灭说声佛善愿生生世世灭无逆罪出禅体我如是情中诸罪恶从今一去乃至道场誓不更犯常悉诸事尽尽上发尽是履行守护唯一如渡海者海悉不能流渡是等常表行舍戒定慧品转得正明殊胜如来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十力无畏大悲三念常乐妙智八智在我皈依诸佛愿垂护念众等皆依众相忏悔一切诸业尽当持力更佛也一别相忏悔若中若别若出若起若起若中若所不所品类相从愿皆消灭别相忏者现忏身善持忏口思其余诸障持第七三身善业者第一杀害如今说明书即可为于无少无心障水父亲手之手保命为师其事实若心之众生无事以来我是我父母兄弟六亲眷属一夜一缘轮回流到出生如此该心以报不复相识而今心还是担心若上次之身是故佛也舍得于此当如今世事之肉相何况是暂时与肉眼为缘于地煞众生以柴王猪肉而俱是恶业是多好巧遇故知伤害记忆是但追生和海国中秋月让我等无事以来不与善有皆为此也是故今夜伤害之罪能令众生堕于地狱而归受苦若再出生则受无报财拉阴阳等生我受毒蛇腹泻等生常怀恶心我受张禄熊皮等生常怀恐怖若生人中的恶中国报一则多病恶者短命伤害是但既有如是无量种种诸恶果报是故知春秋爱忏悔中等之从无事以来至于今日有事行事忏悔忏度无痴明心我因贪其杀因嗔因痴即以满杀我心恶方便是杀愿杀即以咒杀我破绝无痴焚烧善业天地欲覆火因风放火焚因风吹脑海一切如是等罪尽悉忏悔火因坚强肯破察即功怒贪舍飞鸟咒手之类我以孤王增掉了露水心与别愿脱下泄落方是居之术是水陆空心长车无敌我需要记住牛羊全是恶压之术之功抛出我任他摘下持心爱舍为金毛与陀罗林加上会身受分离骨肉小碎破裂毒歌嘲笑诸子纯度酸切恨下我孤单是一时之快口得为神瓜不过三春舌根而已燃起嘴爆扬泪永结如是等罪今日之善皆悉忏悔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我父亲是相法将禅教真良真相下更相杀害我自杀教杀闻杀欢喜我喜怒快人为心如捧在他命心欲不忍我自暴怒回歌无人我战我自火退舟更切火用水沉溺火车水怀草毒是垂点我一车马林立践踏一切众生如是等罪无量无边今日发怒皆悉忏悔有福无事以来
至于今日我堕胎破烂毒药骨头上下众生吞吐绝地种植天眼阳禅诸见上下之身火大破温假念招式火烧出焚烧开绝口去妄害一切火胆过失火阳苦迷火用财如恨杀众生火燃敲心火炉灯烛烧烛虫雷火去将车焚现摇动火泄汤水绞杀众亦如是乃至心诸作我思为一众常常上下飞空着地为其众生凡夫是安不觉不知今日发露皆悉忏悔有佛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已遍障枷锁航线亚拉考列大智手加诸他绝佛龙须断绝水果如是种种诸恶方便苦恼众生今日之春向十方佛诸法身皆悉忏悔愿成是忏悔伤害等罪受身功德身身世世得金刚身寿命无穷永力愿成无伤害相与诸众生得一之地若皆为难饥饿之车不惜生命方便救脱然后为所微妙正法使诸众生独行皆因皆蒙安乐闻名听声恐怖悉出我尽其身归大众请起立
请起问讯，请长贵合掌。是众生为见性，故以种种不道而去，只是为了受持养累，是故今因皆道之灾，斩定众生堕于地狱，而归受苦落在诸生者受六麻绿罗罗陀等心，以及所有生命血肉常他宿在若生人中，为他奴婢亦不必心事，不充口贫穷困苦人力殆尽，皆道既要如是苦报，是故今日之忏求爱忏悔众等之仇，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到他才报心人强夺我自分身逼迫而去，我是恭维我家势力高昂大谢王亚梁山等那间我考试委屈为持应验神秘行，我人邪自令他才无情功一世情是以功身比例之顺持比例各他之绕口与心灵切莫诸骨头都关机是你功课长一是以如是等罪皆悉忏悔有不无是以来至于今日，我是佛法身无不义而去，我心向无惑是他死无我供养常住身无我逆照地身无我道去无用世事不换我自世界我带量我不忘带漏忘我三宝无混乱杂用我一种无故密巧心掩饰将住在路口时间不注目正在分开像花有注水清注意我自由我与人我在佛化过用什么无因三宝财物失去力气如是等在无量无边今日惭愧皆悉忏悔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我祖同学朋友师生同学伯母兄弟六亲眷属公主同志百亿说更相期望我也想你毕竟以你多穷请他的再改表一下努力自在保障天愿因公多思多人地点记忆春夜如是等最近戏场有故事以来我功成破衣朝成怀朝头卖良民有他奴婢我父王亚无罪之人自己心出血人身皮土色家园破算骨肉身体混账一与生死隔绝如是等罪我让无边惊喜忏悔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我上古不惑地点时清晨小斗间隔之臣盗窃分出期望归来一出一好一段欢唱七窍百段希望好你如是等罪惊喜忏悔有福无事以至于今日传于墙壁当高潮烈地寒在西父亲为要免其心去或飞到灵多鬼神清楚此生自无或家托不相君人财宝如是乃至以地求利而求多求无厌无足如是等罪无量无边不可说尽今日之道相是谤佛正法身中皆悉忏悔愿成事忏悔皆道等罪说神功德神神世世得如意宝常于其真上妙一佛百味甘醇种种汤药神医说起因念起持一切众生无头多相皆能少于知足不但不然常要回事心急急到舌头目水脑如其地多回向满足檀婆罗蜜众等持佛忏悔贪爱痴贼经中疏言贪为欲故观在之于莫生死和莫智能处众生为师无语因缘中心以来流转生死一切众生离
切身中所及身故如王舍城皮肤如山所以母如如是海水身所诸邪佛过于此父母兄弟六亲眷属民众哭泣所出母如是海水是故所以有爱者生爱尽者灭故知生是贪爱为本所以今夜因一直最能令众生多于地而归受苦若在出生者受隔绝鸳鸯的生若在人中既不真了得不随意眷属因于其又如此何故是故今日之禅旧爱常会中的有福无事以待至于今日或头人其却多他不离尽力真切无必求你佛陀本心逼迫不到着心现世言语超调或不是他们乎无限善命我与难知无众人其不尽心如是等罪无量无边今日之禅皆悉常会愿真实常会隐喻等罪所生功德生生世世自然化身不由宝胎清净皎洁祥和光明流清开朗从黎明到了无恩爱犹如此不管必流成如幻如花于无于尽全体眼里乃至梦中不起切向内外因缘永不能动常会发愿以归命令三宝见一常会身善业尽尽当持一常会口是恶业尽中说业口业之罪能令众生多于地狱恶鬼受苦若在出生者受修六趣罗六行闻其身者无不憎恶若生人周口气常说有说言说人不信受眷属不和常好斗争口业既有如此恶果是故今日之禅皈依三宝皆悉常会中等之仇无事以待至于今日以恶口业于是生六道中种种罪诸业诸方法欲报恨不问准备亲疏归结少不如意变坏尘怒马力贿赂威胁毁恶无所不知势必陷恨终身不忘连火皆仇无有穷于诱惑愿度天地何者归身便知身现无无量善如是恶口所起罪业无量无边今日之晨皆悉常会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以往于夜说种种罪一种邪求名与利养念心偏差眉心后眼只有眼空只空眼有见眼不见不见眼见闻眼不闻不闻眼闻知眼不知不知眼知着眼不着不着眼着其妄现身恍惚时人至于不知君臣亲戚朋友有所谈说未尝真实只是他人无家庭兴王家败国现世只有我家有欢每时成长为的是禅师无舍定安那般那是六心观得须陀洹之阿罗汉得毗湿佛菩提菩萨天来龙来神来鬼来旋风土鬼皆知我说现疑惑中求其恭敬时时供养如是妄语受其罪无量无边今日之晨皆悉常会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一起于夜作种种罪言辞花蜜含摩言律闻过是非巧作歌曲形容妖艳某些淫态时中下之流动心失心淡黄旧舍不能吃饭或之人是仇亡其功一笔水中成孝子只是人人巧作品章闻之其恶后世鄙人谁以为然灵气报恩重权无数明白如是其余说其罪业无量无边今日之晨皆悉常会有福无事以来至于今日以两舍业着种种罪免于被毁巧遇百端相比说持相思说比为持利己不顾害他暂借君臣无悔两善使君臣猜忌不知不合夫妻身亲戚书房师子恩上朋友道君至于交善恶过于方式缓解怨念并长沙白如是两舍说其罪业无量无边今日之晨相思谤佛正法身中法路求爱皆其常愿成是常会口是恶业说生功德生生世世举法因舍得失辩才常说和合理一致其身惊讶一切要问善解众生妄术言语若有说说因是因根临必定者即得解悟超凡入圣开发慧念忏悔发愿以归命令三宝见一忏悔身善口是业尽尽当持地忏悔六根
所作罪状，从这无始以来至于今，我愿为色火爱染血红，红泥珠子正万宝石，火炬难泥长短黑白之相，赤太耀眼齐飞发香，火儿叹号声共上弦，七月歌唱火炬难泥，银声玉燕啼笑之相，齐飞发香，火笔皆明香，陈坛龙蛇鱼金属和齐飞发香，火舌叹号为鲜美甘美，众生血肉只要是道根尘苦本，齐飞发香，火神要化气清修正苦一切喜化，齐正离苦齐飞发香，火一朵乱香，诸香怪法有十六根，说照吹月无量无边，今日至诚相十方佛准法身中，皆悉忏悔愿意忏悔，言根功德愿力持愿彻见十方诸佛菩萨，清净法身不义而相，愿意忏悔而根功德愿力持而常闻十方诸佛现身说说正法，如教奉行愿意忏悔，彼根功德愿力慈彼常闻相继如法为相，舍利生死不尽咒悔愿意忏悔，舍根功德愿力持舍常禅法悉禅业知识不贪众生血肉之味，愿意忏悔深根功德愿力持舍彼如来一诸人如开我无为创咒法空作，愿意忏悔一根功德愿力持一成就实力东大无明神观二地空平等力从方便会如法流水念念真名，先发如来大无神恩法愿意归迷你常住三宝慈悲水忏法卷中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多罗尼地离和那地毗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尼切地萨婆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多罗尼地离和那地毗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尼切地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多罗尼地离和那地毗尼尼地摩诃切地真尼切地萨婆诃。大众请起立，悉数九合掌。寻修慈悲道场禅法，今当第二卷功过周龙，中等见身心身可养出禅如禅成长红明说即供应转身回向真如见内福慧亮出之尊，
往生海中悲智而言之诸十方菩萨是过生佛法诸天明扬显者平等智慧普皆饶益福愿心愿全见到波罗智彼而心天朗朗如愿觉知玄门常为佛法同量普利十方恨是清心为故清空为主养那尊中求爱藏大众请起立忏本183页，大众请合掌，礼佛一问讯。请长跪合掌。山起莲心山觉公园山深得道之神仙山界分世之灵者遍布成寻山木公金山金山鬼桥金山夜之道长不如山世之佛是风为九禅中等如此道长寻修禅美禅法之当地山卷如探月寂我住心人断可以行疏公山夜千年秋禅中的一米真心直至如今山心扎彼之烦恼之贪嗔山夜荒唐其无名之邪见朝八晚晨老师夜海浊白千开将至身前吹击秋山夜如常海狂一回波傍身波无因果不觉不知故作无为如山过就为水皮尘长三宝之相光皆以心和常为我愿如是佛彼岸边仰口红慈福垂迦杯大众请起立大慈大悲悯众生大喜大舍己安世东丹问讯相好光明之言众等之心归礼西丹问讯慈悲水法卷下一切诸佛名念众生东丹拜为说水禅道场东方金刚归命一切诸佛
请起老者song.
请起问讯，请禅会合掌。礼主一切诸障尽中佛说，人生难得佛法难闻，众生难知，心性难生，六根难具，善有难得，恶尽相遇，数智善根得此人生，六根万具，有智善有德，闻声法语及中间福歌不难，尽心尽情空于未来，成你万无有诸其事故，今日之晨求爱忏悔，终等自从无始以来，至于今日常以无名复习烦恼障，一切佛心相不能尽心恭敬，轻灭众生常爱善有佛塔为师，焚烧金香诸佛神仙或自出花桃安置尊香卑微之处，誓言旭日普风吹雨露尘土无本却树毁坏，共住同树成无力，我楼楼相见诸佛眼识睁眼等诸万比殿宇长佛光明如是等罪，今日之晨皆悉忏悔，有佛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于法界亦不禁受八浊经卷，我临经书非法书也，我安置船头浊气不净，我开闭相前重度修难，我手足陀罗不知是此，我万陀罗无自摩破裂自不休息不肯流传，如是等罪今日之曾皆悉忏悔，我面地听经仰我独受高声于笑论他听法，我邪皆佛语平说声意，非法说法，法说非法，非凡说凡，凡说非凡，尽罪说中，中罪说尽，我朝前左后朝后左前前后左正中左前后，即是文字安置几天，我为利养名誉恭敬，为人说法无道德心，就法是过何为论，非礼贪忌不为长解，救出十方或轻慢佛语，正中邪教为知道真，战胜闻道如是等罪，无量无边皆悉忏悔，有佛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于身间有将沙阿罗汉婆诃诃僧，海发无上菩提心，断灭佛众是善道不行，我佛陀道人便靠沙门出他居士普言家方，我佛经皆寂破为一，我劝他人舍于保证守心无慢，我家托心意亏切常住如是等罪，尽心忏悔，火落落身心轻易贪图，真心相见不尽教理，踏上殿堂我者邪迹如神切兰提托唐法，无佛圣地城区车马排土施舍，般如是等云三宝剑，说起罪障无量无边，今日之晨向十方佛正法身中皆悉忏悔，愿生生世世常持三宝真阳恭敬，无有眼见天色妙彩中宝一诺百千七月真一明星，花果鲜明尽是所有，长于供养若有成佛，先王全请开甘露门，若入涅槃愿我常得先最后，于众生中修六合尽得自在力，形容三宝上后佛道下化众生如上说说于三宝剑，情中诸罪皆已忏悔，其余诸恶尽当自离，不肯忏悔，如今中所有恶见恶已，这自不作罪恶，这作亦能悔，又有何种白发能为众生灭除众缠，以这嗔痴不作恶，这悔不令他作有惭愧，这可名为人若不惭愧，无助情少不相依，是故今日至诚皈依于佛，如法忏悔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我心邪道见杀害众生，皆遭痴昧妄量鬼神，于心眼念终不能得，我妄言见罪加
成圣于如是等罪皆悉忏悔。由古时以来，至于今日，我心都傲胆，直到我始终心清满一切依归清洁永长灵。我因旧斗乱，不必尽数问罪，终日不是准备，如是等罪皆悉忏悔。我是因修无有期度，我是身快我待无心行为尽相排毒，心中中心自意不知先机，疏远善人下尽何用，如是等罪尽悉忏悔。我功高加教引荐自用，保护地图不是人尽，只是被他希望救济，如是等罪尽悉忏悔。我临财无染，不恋不痴，徒肉骨就其光自我，我出入戏律即是海，举起千客贪求无厌，受人供养不惭不愧。我无界的空那心事，如是等罪尽悉忏悔。我吹大怒必取是同理，不问即可不问寒暑，我发车桥梁杜绝心如，如是等罪尽悉忏悔。我放逸之志无忌善乱，殊不畏惧君会吞积饮食酒肉，更想饶戒无趣谈话论说天下。终年尽睡空上天日，初中后夜禅诵不休，懈怠懒惰使我终日与流年，初心不吉利，践踏生死便生嫉妒，心怀禅毒便邪烦恼，只是诸恶蒙风吹吹心魔，常以痴而无有休息。善业为善，一切均分善法清净，为一禅体多大地狱无有出尽，是故今日知道其丧，向十方三宝皆悉忏悔。将来所有一切重罪，若起若中若出若息，若自作若教他作，若随喜作，若依势力逼迫你作，如是乃至赞叹心恶报者，今日之臣皆悉忏悔。愿臣是忏悔一切诸恶所生功德，生生世世吃喝忠孝谦卑忍辱之廉耻，先以温煦穷良正经勤俭宜人，远离恶忧伤于善，愿守舍六亲，守护山野寒老人，心不退莫离菩提之不负众生，法愿以归命礼诸佛。大众请起立。在望头那
请长贵合掌，礼主一持护忏悔，向来一忏悔烦恼障，一忏悔业障，说一报障，今当此地毗陈忏悔，经中说言业报。只是非空非海中非如山世界，无有地方说多是不受报，唯有忏悔力乃能得出面，何以知人是地欢迎无衰相现，恐惧皆尽归尘三宝无相寂灭，得缘天念如是等别尽教说明，即是非以故知忏悔是能灭惑，但凡夫之人若不知善有将道者迷而不造，只是大明将近临终之际，地狱而相见现在前，当而只是畏惧教之不欲修身，临终方悔为之以后，将何几乎养父于处属于言的当独居入到地狱，说但得前心如欲火火身心垂垂，今生痛苦如是之事，欲求一利一参即可不得中等，切莫只是生念财宝势力懒惰懈怠，妄以自知是故愚痴，无闻漏受贫富贵贱皆悉磨灭，厌恶而知不令人知，不忍命无常于路中，诸悉垂垂如悉难报，云何无知而不忏悔，但无天使者即来无常，杀鬼诸之生念装舍无得免者，当恶之事化汤水与何关人士，高举大马记得之罪，其之眷属恢复我听，其真报是乃为他问，临时而言世间国宝皆为幻化，天上水乐回归徘徊，究竟问世堕落三途，是故佛与须发陀言，如是与头能不离根，聪明能不烦恼，至于非非相处，命中万种出生道中，非劣之身狂呼于此故，只为等生过一环，皆因轮转非尽而去，如不今生无恶因，今因
世时将不悔罪，如今凭罪行义功，一世孝顾亲爹张皇，真属空虚，求求拜断地狱中苦逼，一直这百千万倍不得为逼，终等相遇成劫以来，坠落虚名，云何闻痴安然不为，不惊不恐，临知今生不因是苦，是为何同是故之真，求爱忏悔，终等从无始以来，至历今日，所有宝藏人其中者第一唯有阿鼻地，如其说明今当连说其相，至于就在有其中天成佛，有其中天王罗佛，其上下有其中天道为灵，无量梦惑中光八万世界有寻，罪人之身遍满其中，罪业因缘不相方，上火车下下火车，东西南北同车交过，如遇在后直到接近之中，最空一波若是清晨之门，有时大动即身中光世界有心，要招风筝沿路车电风，有无量电追逐鸟本已飞腾，但追人肉扭头与诸心如落，何有九尾尾如铁叉，复有九头头上十八角，九有六十四眼，一一眼中皆悉风出住了铁腕，宝贼人肉燃起一尘一怒，消后只是神如霹雳，复有无量无边道轮，空中而下从罪人定如从主而出，于是罪人同车故塞苦且甘心，如是经无数岁求生不得，求是不得，如是等八今日皆悉其上忏悔，忏悔知福忏悔道生见树地，身受堕落罪报忏悔，火烫如腾地烧出罪报忏悔，铁窗同住地狱悄然，罪报忏悔道轮火绝地狱，霹雳罪报忏悔八舍利根地狱，竹筒罪报忏悔吞炭铁腕羊头关口地狱，五年下蓝罪报忏悔铁魔地狱，骷髅灰粉罪报忏悔黑神地狱，直接分离罪报忏悔灰河飞尸地狱，脑门罪报忏悔血水寒冰地狱，皮肤拆裂罗洞罪报忏悔拆楼阴泉地狱，根香忏悔罪报忏悔逃避去咒地狱，根香破错作之罪报忏悔火坑地狱，保持罪报忏悔粮食相克地狱，青海水破罪报忏悔中和黑河地狱，切地罪报忏悔安弥陀山地狱，斩首罪报忏悔拒绝定身地狱，吞切罪报忏悔铁棒刀身地狱，屠割罪报忏悔交热交换地狱，翻越罪报忏悔大小铁为山间长夜明明不是成功，罪报忏悔阿婆婆地狱，阿婆婆地狱，阿超超地狱，阿罗罗地狱，如是包含包乐一切诸地狱，中富有八万十千个之地狱，一位绝书之中最苦，抛出竹筒破壁受肉，小苦大水愁肠八倍无量诸苦，不可问不可说，南无佛今日在世中者，我是我等无始以来，今生父母一切眷属我等，于彼命中之后我当不堕如此狱，今日悉心恳祷叩头祈声向十方佛大地菩萨求爱忏悔，并持一切罪报毕竟消灭，愿诚实忏悔地狱等报，说声功德即是破万阿弥陀，称悉为净土无恶道，名起于地狱，一切过去转为乐园，刀山金树变成宝力，火烫如炭莲花花水，牛头玉柱出车爆灭，皆其是非无有何念，地狱众生各地苦果更不招引，等受安乐落地三禅，一舍举法无上道心忏悔，一直心先礼唱众三宝，大众请起立，南无毗卢遮那哆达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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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哆达
Oh.
问讯，请常贵合掌。礼主佛，一持佛忏悔，一禅地狱宝经，今当忏悔善恶道报。经中佛说，多愚痴人，多求离苦苦恼，以多执着之人，睡卧地上，有为安乐不自住者，睡出天堂又不得已。但世间人无有极难，便能舍财不计多少，何不知此生离欲三途，深坑之上一息不稳，便因堕落无有知识，全因功德灵修，未来善法之量，只持前行无肯着力。不如是者即为云火，何以故？而今中佛说，生时不起疑问，何来时亦不知疑问何去。故身积聚为之有恼，与其无意图为他有无甚可施，无得可护，只是命中多诸恶道，是故今日归命善报，至诚常为持佛常为诸神道中无说是自罪报，忏悔诸神道中佛中见你常他宿在罪报，忏悔诸神道中不得自在为他作此图个罪报，忏悔诸神道中无诸恶诸事诸多诸罪报，忏悔诸神道中神诸毛于灵家之内为诸小虫之所杂事罪报，如是诸神道中有无量罪报，今日之身皆悉忏悔，知不忏悔恶鬼道中常受饥渴百千万岁，不问江水之名罪报，忏悔恶鬼时代浓血本为罪报，忏悔恶鬼动身之时一切之皆火燃罪报，忏悔恶鬼福大烟消罪报，如是恶鬼道中无量苦报，今日七上九外皆悉忏悔，知不忏悔一切鬼神修罗道中冤缠狡诈罪报，忏悔鬼神道中胆杀不是天和蛇害罪报，忏悔鬼神罗刹九盘毒，诸恶鬼神神胆血肉手持丑陋罪报，如是鬼神道中无量无边一切罪报，今日起上香十方佛大力菩萨教爱忏悔，悉令消灭愿尘世忏悔，诸神等报说神功德，生生世世灭于此垢，只是业缘智慧明了，断恶道生愿意忏悔，恶鬼等报说神功德，生生世世用力浅谈即可知故，常常甘露解脱智慧，愿意忏悔，鬼神修罗等报说神功德，生生世世直至无惭离邪命运，周遭罗国不离人间，愿从今一句乃至道长决定不说是恶道报，为主大悲为众生故，以誓愿力出世无言语成神徒等报，金刚不知其恨常为人间欲报，相遇并誓言不寿命，岁月百年满者无极，与其中间神念遥望其数无量，但有众苦见破心心，愁有空缺为成战力，如是皆是善根微弱，何月之多只是现在凡有所谓，皆不成意，当知心是过去以来恶业已报，说此事故今当忏悔，无始以来至于今日，所有现在及于未来，人间之中无量欲报，忏悔人间流阳宿醉，龙残百病六根不具罪报，忏悔人间遍地邪见善恶八难罪报，忏悔人间多病消瘦出名有望罪报，忏悔人间六亲眷属不得常相报受罪报，忏悔人间金流雕伤爱别离苦罪报，忏悔人间冤家聚会仇有不为罪报，忏悔人间水火盗贼盗兵危险惊恐怯弱罪报，忏悔人间孤独困苦流离不分往事过度罪报，忏悔人间老于嬉皮幼稚彻底鞭挞口出罪报，忏悔人间公事口舌更像罗然更像无帮罪报，忏悔人间恶别连年累月不拆真我长期不能齐聚罪报，忏悔人间冬温夏衣独立伤寒罪报，忏悔人间在风中满闭塞罪报，忏悔人间为诸恶生死求求变与诸魂碎罪报，忏悔人间渺迷
捉妖以追报忏悔人间为庇护报财浪水路一切诸恶亲手受伤追报忏悔人间执意执持执杀追报忏悔人间偷看符合执称执追追报忏悔人间无忧为得名为追报忏悔人间以佛之身不能成心追报忏悔人间心来出入有所因为之恶之事为作流难追报若是现在未来人天之中无量祸患灾异厄难衰老追报众等今日之真相是谤佛正报身中求爱忏悔愿解消灭前一忏悔转业六根一切烦恼障一切业障持身六道一切报障今当之地八愿回向众等愿一持忏悔三藏所生功德集结回向十力一切众生具通忏悔愿意一切众生现身之内身心安乐善哉报德不吉祥事前夕消除一世烦恼真心善报这是报身皆得往生极乐世界清净弥陀得受极别当来世中皆弥勒佛听闻正法如教经修愿得生生世死在在处处常知过往心动善报不生外道邪见之家有缘生生世世在在处处莲花化身种诸真身安逸快乐一世之来有缘生生世世在在处处知人中孝等心机不生一念溺爱之心有缘生生世世在在处处常为诸佛之说护念能相莫愿及诸外道与诸菩萨俱为一诸菩提道心相续不得有缘生生世世在在处处行现佛法修行道僧分舍无量救度众生直至道场无有对战如诸佛菩萨说法誓愿说修福智说行回向我亦如是法愿修集回向虚空皆尽众生皆尽众生也尽众生烦恼尽我持修行回向中无有尽法愿回向一直心心力常住三宝慈悲水忏法见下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尼尼地摩诃揭谛真谛揭谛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尼尼地摩诃揭谛真谛揭谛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地尼诃那地毗尼尼地摩诃揭谛真谛揭谛萨婆诃大众请起立参路啊掌
仙有坛之瑞香，山转法轮于桌上，山神愿现于光中，圆满神印真明功德，上来奉为求赞，中等功对觉黄州，下寻修三昧玄文，进到第三觉功德中，我主心人一起坛内，众师之中尽一颗分心，到楼玄风行之中宣禅定力常佛归也，前行化于诸佛相前，谁知前日众生作笑，说起世间先生微笑，乐伴无量寿，华藏十家尊名扬两界之威，缘起无边之真在，一池殊胜善因，敬畏求禅中等悉空为悉垂前，成就无边福利，不愿百千化佛恭喜，一直至悲心，三世如来并受其支持，具戒转无漏学学名，三回龙华受记一心，不乱也是顿空，十恩不报三有君子，八戒缘起现在离乐，随则一问忏悔有空，法路未曾在老尊宗中求参众请起立，那么求大众